十字架的道路要牺牲，要将一切献于神，把一切放在死的祭坛上面，火柴在这里谢谢。这是十架道路，你愿否走这个？你曾否被十架为你主？你这奉献一切给神的人，对神你是否全真？当我们唱诗祷告时候，何等愿所献所有，但前面有更沉重的十字架，有更艰难的生涯。这是十架道路，你愿否走这个？你曾否被十架为你主？你这奉献一切给神的人，对神你是否全真？第五讲，我们的事并不要紧，神的旨意当留心。我们若将万事都看入粪土，主才不回首来走。这是十架道路，你愿否走这个？你曾否被十架为你主？你这奉献一切给神的人，对神你是否全真？我们向上祷告，主，我们感谢你把下面的时间向你交托仰望，求你赐福下面的时间和下面的时间同在，祝福你对的话语，不会的祷告奉主名求。今天我们讲的题目是效法主的死。我们分这个5个方面来分享。第一是神的救法，第二是生命的契合，第三是义的生活，第四呢是挚爱的表达，第五呢是得胜有余。这个约翰福音第3章16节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这就是神的救恩。世人都犯了罪了，都死在罪中了。最大的问题是死，最大的问题是罪。神怎么拯救罪人？神爱世人，用什么方法来拯救？就是将他的独生爱子赐下来。赐下来，借着十字架的牺牲，借着十字架的死，罪的原是死。那么世人犯了罪了，拯救罪人只能用什么来拯救罪人？只能借着死来拯救罪人。借着十字架的死，偿清了人的一切罪债，偿清了一切的罪债，叫一切信他的接受他的救恩的人，解决2件事情。第一是不至灭亡，不再灭亡，不再这个脱离了永远的刑罚。
不但脱离永远的刑罚，反而得永生，反而得到永生的盼望。这是救恩。加拉太书1章4节说，基督照我们父神的旨意，基督照着我们父神的旨意为我们的罪舍己，要救我们脱离这个罪恶的时代。基督照着父神的旨意为我们的罪舍己。那么神拯救罪人的方法是用什么方法？只能借着他儿子的死来拯救罪人。死是那人犯了罪了，神拯救罪人要付代价。付什么的代价？最大的代价就是死。那么为什么他的死是出于神对人的爱他对世人的爱，主耶稣对我们的爱，这种爱是他付出最大的代价。还有比死任何人的代价，还有比死更大的代价了。那么神救我们，你替上帝想一想，你站那个角度上，你想一想，上帝还有比什么代价，比牺牲独生子代价更大的？这神为我们付了最大的代价。那上帝的救法，神爱上帝救罪人神的救法什么呢？神的救法就是十字架，神的救法就牺牲了独生爱子，神的救法就是借着他的儿子死而复活造我们的代替借着死造我们的代替，借着他的复活来造我们的生命，把我们带到基督里。那么这是上帝的一个方面。第一个方面，神拯救罪人用什么方法拯救？神爱世人他的爱怎么表达？神爱世人要解决宇宙万物神创造的，人类神创造的万有都是神创造的。神把一切所有都交给人管理这个美好的世界也是让人享受的那么但是当人犯了罪了，人死了罪中了所有的问题都来了。遇到世界上所有的问题都是罪造成的那么神所有问题都是罪造成的。那么神爱世人，那就要解决这一切的问题神爱世人，那是要谁越爱世人，那是最大的问题，就是罪的问题。那么罪的问题，神要付代价，解决问题要付代价。那么最大的代价就是牺牲的独生爱子。神的救法就是用他的爱，使他这种使他的爱使他做出最大的牺牲最大的牺牲这是上帝救法。只要爱就要牺牲。刚才唱十字架的道路要牺牲，耶稣走的十字架道路，这个十字架道路要牺牲。因为跟随主走十字架道路还是要牺牲。利未记第1章燔祭，那个燔祭语气预表基督完全的为我们牺牲那么预表基督的也代表着基督徒一个属神的人向神完全的奉献，一个神的子民向神完全的奉献，毫无保留的向神奉献。我们看到利未记是讲圣洁，创世纪2个主题，一个是神的创造，一个是人的堕落。人堕落了，出埃及讲神拯救，神下来拯救。那么拯救呢？利未记呢，
拯救的结果怎么样呢？拯救的结果是圣洁。民数记圣洁的人，这些人得救了，主宝血洗净了，圣洁了，怎么办？圣洁了，民数记是都灵城。那么都灵走要旷野灵城，民数记那就是40年的灵城，这40年的旷野道路灵城道路。申命记那是要进迦南了那是要进迦南了。所以利未记有人称它是摩西五经的心脏它的位置也是在摩西五经的中心，也有人称它是摩西五经中的高峰。那高峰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因为它的主题是圣洁，人非圣洁不能见主神是圣洁，你们要圣洁。那么这个圣洁主要的是神把我们拯救到完全圣洁的地步，所以利未记是中心是高峰那么我们看到利未记利未记讲圣洁，我们看到利未记开始是5个祭，这5个祭都需要牺牲，都需要流血。那么这就让我们看到了通向圣洁的道路，就是十字架道路，就是牺牲的道路。第一个祭就是燔祭，燔祭就代表毫无保留的完全的奉献，完全的焚烧在祭坛上。若有人献祭物给耶和华，献供给耶和华，就要从你的牛群或者从羊群那要从你的舍肉当中挑选最好的，挑选没有残疾的要按手在这镜子头上，要剥去祭牲的外皮。神要你里头，你今天神是加上人心，我们来到神面前，神要的是神注入的里面要拿的外皮要里头，要切成筷子，要破碎自己。头和腿头和内脏还有脂肪脂油，还有腿都要洗净都要焚烧在祭坛上那别的就是说燔祭它不但是献最好的，不但是亲自献上，而且要焚烧成灰。亚伯拉罕献以撒是献什么祭献燔祭。你把你的儿子，就是你说爱的以撒，把他献一燔祭。献燔祭他不但他带孩子上山一手拿一手是带着火带着柴带着刀，他不但要亲自献上，还要焚烧成灰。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燔祭是以色列人每天早晨献的祭，每天晚上献的祭，这叫每天早晚常献的祭。当然你的每天早晨都要提醒自己，你有没有把起初的爱心坚持到底？有没有把起初的信心坚持到底？有没有把起初的可靠的盼望和胆量坚持到底？你每天早晨祷告的时候，想一想，是不是还有所保留不肯献给主的？每天晚上祷告的时候，你要省察一下自己有没有把一切焚烧在死的祭坛上面，有没有任何的保留？保罗说，我为你们所起的愤恨，原是神那样的愤恨。
因为我曾把你们许配了一个丈夫，将你们如同贞洁的童女献给基督，我只怕你们的心会偏一些，失去那向基督所存诚意清洁的心，将蛇用诡诈诱惑了夏娃一样。就好像起初许配了一个丈夫，那专一的，那是一种单纯的爱，清洁的专一的爱。我只怕你们的心会偏一些，这会偏一些，那就是就像以弗所教会起初的爱心离弃了。那么今天你是等候迎接主耶稣再来的时候回去的基督的心腹，你今天要保持起初那个爱，那一种贞洁的心，一直到见主的日。要剥去外皮，每一次祷告你要用真诚的心来祷告，要有破碎的心。有没有这里我能够破碎，那个地方我要保留下来。无病而愈，无限人吃饱。实际上那5个饼2条鱼和别的饼没有什么两样，和别的鱼没有什么两样。为什么别的饼别的鱼成不了时代的神迹，成不了这么多人的食物？这5个饼2条鱼就够一个小孩子吃一顿饭。小孩子，那这为什么别的饼5个饼2条鱼就是一个孩子的饭量？为什么这一个孩子饭量教导主，他就能够使5000人吃饱，还剩下的比原来的更多？剩下装满了0岁就装满了12个篮。为什么？不就是普通的饼吗？不就是普通的鱼吗？和别的饼不一样的，就是别的饼没有教出来，没有向主教出来，没有教到主的手里。这5个饼2条鱼是小孩子他留着自己吃的，今天中午交给主，交出来了，交出来就准备饿肚子。当然小孩他没想到今天不但不饿肚子，5000人都不饿肚子。他没想到，他看到耶稣没有东西了，说这一个小孩子带着5饼2条鱼，小孩子说给你吧，交出来了。你交给谁？交给耶稣。主耶稣接过来，主耶稣不嫌你小孩这小孩的奉献，主耶稣接过来，主谢了，这也是蒙神祝福的，就背开了。弟兄姐妹，如果你今日交出来，也成不了时代神迹。交到主手里，那么你交出来，主还要不但经过主的悦纳之后，祷告祝福之后，他还要背开，还要破碎。那么你交出来成不了神迹，你交出来当它破碎的时候，你有没有说这个地方你给我破碎行，那个地方你要给我留下？你有所保留。如果亚伯拉罕说你要其他我都给你，要财物我给你，要金钱我给你，要1000万牛犊我给你，就是以撒你给我留下。那么还有下文吗？还有万国都因你的后裔得福的这一个应许吗？还能够论福，要是大非论子孙，我要使你的子孙比像天的星那样众多，地上的产那样无数，还有这样的应许吗？还有亚伯拉罕现在我知道你是经历我的了。
你既然没有留下儿子，不给我论死，我要当不给你；论子，我要使你尊当起来。你的后要当仇的时候，万国都你的后裔当父，因为你听了我的话。十字架道路要牺牲，那么我们看到亚伯拉罕，实际上神为什么亚伯拉罕财物多的很，神就不要，神就要以撒，因为以撒代表了他的世界的全部，生命的全部。实际上在以撒之外，其他的都没在乎的。那么神往往想你要的，你往往是你正想留下的。当你想留下的交出来，那等于全交出来了。现在你想交出来、愿意交出来的，那不叫完全的奉献；你想留下的，不再留下，这才叫完全的奉献。今天最大的奉献，最彻的奉献就是死。十字架道路要牺牲啊！我们看到每天早晨、每天晚上献燔祭，坛上的火不可熄灭，祭司要管理着不断的加柴，使火不断的调旺。这一坛火，这是整个的侍奉的动力，这主的爱激励的结果。十字架的爱火吗？要剥去外皮，要把头与脂油焚烧到祭坛上。今天一个奉献的人要把头奉献到祭坛上，除了神之外，不得自己做头，不得说我还有不同的想法，我还有不同的看法，要把头焚烧在祭坛上，再也不坚持自己的主见，要顺服，完全的顺服，彻底的顺服，彻底的顺服。这就把头来焚烧到祭坛上，要把脂油焚烧到祭坛上。脂油是生命的精华，你的聪明，你的智慧，你的特长，你的可夸之处，你觉得你天生的你的才能，你值得骄傲的地方，今天我要把我最优秀的地方，最好的，我最可夸的，人最羡慕的，我今天焚烧到祭坛上。十字架道路要牺牲，要将一切献于神。把还有把脏腑与腿要用水洗，一切都烧在祭坛上。脏腑是心肺呢，水代表神的话，神灵。每天早晨祷告的时候，你的心肺呢用神的话对照，心肺呢要用水洗净，要用腿也要洗。这个祭牲的腿要用水洗，为什么用水洗？腿代表行为，从心肺呀到你的一举动要用水洗，然后一切全献上，一切都烧在祭坛上。火才在这里显现。我们看到亚伦第一次献的是燔祭，献上祭物的时候，有火从耶和华那里显现，降在祭坛上，烧尽了坛上的这一切祭物，这一切的奉献。那么这是十字架的道路，十字架道路因着神的爱，神的独生爱子付
付出了上帝付出了最大的代价。那么今天一个基督徒，主耶稣说，爱父过于爱我的不会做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会做门徒，不天天背起罪十架跟随我的不好做门徒。一个基督徒每天早晨每天晚上这一个每天早晚这一个核心的交通，都应该好像献燔祭一样这是以色列人每天早晚常献的燔祭。这一坛祭坛的火要常常的燃烧，不可熄灭，要不断的调旺，要持守，因为上的儿子到世上来是找媳妇，用他的血来聘你归他，你是他的血买来的。今天你能不能跟随他到底，爱他到底？今天就以这种死的一个为他而死的这种奉献来为主活着，用这种完全奉献的心来检查，来持守起初你和主所签立的订立那一个和主说立的那一个婚约，要不断的坚定这个婚约，纯洁这个保守他的纯洁，保守他的单纯，保守他的不变味，保守他的不变质，直到新郎迎娶的日子。要做一个贞洁统一，你这奉献给神的人对神，你是否全真？你不是说我贞洁，你是否全真？那么我一看到从神的救恩一开始，没有基督牺牲在十字架上舍命流血，你我就不可能得救。那么今天我们得救怎么得救呢？受洗归入基督，你就把自己归到他的死里，你接着这个洗礼开始，你从现在开始和他都埋葬，世界里头找不到的，埋葬了，看不到你在是一个属世界的追求世界，埋葬了，真死了，和他用的埋葬原是叫为一举都有新生的样式，像基督借着父的荣耀从死里复活一样。复活了，这是神的救法。神的救法两个方面，第一他为你死，第二你归入他的死，这是第一点神的救法。第二点生命的契合，父是成为一体的教会是基督的心腹。亚当和夏娃，神创造人类用3种创造的方式。第一是用泥土造的，尘土造的；第二不是用尘土造的，是用亚当造的，是用亚当的神肋骨造的。第三个造法就是祝福亚当和夏娃，说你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治理这地。所以这种自然的，就是说生养众多，遍满地面这是神的创造
谁说要有光就有光，谁说要有什么就有什么，谁说你要神阳众多，他有神阳众多，遍满地面他有遍满地面，说遍地的人都是神创造的。怎么创造的？当初神造了人类，说神要神阳众多，遍满地面。神造亚当是用尘土造的，造夏娃。造夏娃是用亚当做原料造的，他本是一体的，父二人那么他配神是神把他领到那人跟前，那夫妻二人他是一体的。亚当和夏娃预表基督和教会。基督和教会，亚当、夏娃是在亚当是人类还没有犯罪的时候，神从亚当里取出肋骨造成夏娃，不是用血，而是用骨。那么这说明骨是肉身，那么血和罪有关系，但是骨头这个骨它是光这个肉身嘛，骨肉嘛，这是我骨中骨中肉中之肉嘛，骨肉这就是一个身体，但是和罪没关系。为什么和罪没关系啊？因为亚当还没有犯罪的时候，神从亚当里创造了夏娃，取出来肋骨造成夏娃。和罪没关系。亚当沉睡了的时候，神造了夏娃。那么后来人犯了罪了，那么神借着基督来拯救罪人。亚当和夏娃预表基督和教会。亚当夏娃是在亚当没有犯罪的时候，是在人类没有犯罪的时候，用他的肋骨造成个女人，从他里面取出来肋骨。那么教会什么呢？教会是在万世之前，还没有创造之前，那时候更没犯罪。你还没有犯罪之前，神就在基督里拣选了你，拣选了我，拣选了我们众人，使基督做我们的元首，我们做他的身体。这就是神的教会。不但还没有犯罪之前，还没有创造之前。亚当和夏娃在没有犯罪之前，神创造了夏娃，在亚当里创造夏娃。这预表着教会在没有创造之前，更没有犯罪之前，神已经在基督里拣选了他的心腹，在他的里面。那么至于说，那么我们看到神差他的儿子来拯救罪人，这就是来聘他的教会为妻。用什么做聘的？用他的血。为什么用血？因为我们都死在罪中。神要把从创世之前在基督里预定说拣选的那批人，要用他的血拼出来，拼回来，买出来。这是爱的表达。当我们死在罪中的时候，他用他的血把你买了来，所以你是重价买来的，身体换来。这样你一得救怎么办？你本来是在他里面的，你得救就是要进到基督里。怎么进到？要归入他的死，和他埋葬，让他做你的生命，一切都有形成的样式。从此我们现在确定了这一个受聘
与做他的妻子，他做教会的元首，教会是他的身体，是成一体的。聘你为妻了，创世以来是预定了，基督道成肉身是来聘你了，那么耶稣再来是来迎娶了。你没犯罪之前他就预定了，你犯了罪他来买你了，他来用血来聘你了，你预备好了他来嫁你。今天这一个本初一归一，就是借着死与主同死，生命契合。第三是一的生活。那么主耶稣替我们死了，解决我们一切的罪。那么你称义了，这是消极的义，不是积极的义。怎么义还有消极的义？那么你没犯罪，不被定罪，仅此而已。你没有行出来，只是不被定罪的消极的义。你把神的道来行出来，把神的义来行出来，把神的爱见证出来，要积极的行善，要爱人，要分外的殷勤，要不顾一切的爱主，为主做美好的见证，这都得通过牺牲。你今天要发光，你不通过燃烧不能发光。你说你是盐，不通过融化你也不能做盐你做盐是做盐，你起不到盐的作用。你做菜的时候少不了盐，这盐如果是你扔上盐不换，这个盐有用吗？现在这炉子点的是煤球的都有了，那过去的灯都是点油啊，犹太人的灯就是橄榄油啊，橄榄油，中国古时要豆油啊，豆油灯啊。过去也不懂蜡烛，有蜡烛的就洋蜡烛就是你这个豆油灯不知道大家可能现在年轻的不知道豆油灯，这老人都知道那个豆油灯我们小的时候那都是用上煤油灯了，那个豆油灯那个灯火也不亮，就和比豆灯那个火比豆仁大点，就指那个来照就那个也得这个灯芯也得燃烧燃烧就得牺牲，牺牲又是死，要焚烧成灰，它才能完全的燃烧。那么今天发光你需要燃烧，言语融化，这要十字架的启示，十字架的道路要牺牲。今天只要得着你个人，就说爱惜这生命就适当生命，为我适当生命的必要将要得着生命，这是要十字架道路，十字架的道路。这有的时候最近我才想起来，有的时候在网上有人问我问题我回答他之后我就把他们都转到我们这个同母群的。今天早晨也有外省的姊妹，他讲到他家庭的一些事情
他家庭的事情很难受，不知道应该怎么做。我说你应该应当喜乐，应当感恩。你要知道，神管的宇宙万有，神管的最大天体，也管的每根头发。你家里那些事儿，都是神特别给你摆上的，特别给你安排的。神给你安排，你别求着他的，你别求着对方改变。神是借着这事来造就你的，来改变你的，你知道吗？你别想改变他，你只能借着他来改变你。改变你不是改变你脾气，改变你像耶稣。神要造就你，神借着他来，不是改你的，是来让你死的，让你救人死。神给你摆上，这是摆上环境，这是工具。你今天求着他的这些造就，他的这些造就，神给摆上，不是让你脱离的，是让你接受的，是让你改变的。那么人有了难处的时候，哎呀，我怎么的看待这事儿，怎么把这事拿走啊，或者是怎么来改变它？你要知道，你是神眼中的同人，神宝、神爱的。今天你是属神的，别的你别管他。你是属神的，你和主的事儿，神管着环境，神管着万有，神给你摆上的，给神摆上。你要知道，神摆上不是你说可苦了，我说你苦啊，神不是让你苦，是让你死。你说苦的难受，你苦的难受还。什么时候是头啊？你还早呢。为什么还早？因为你越不想苦，他越苦；越不想死，你苦且没头。什么时候时代一结束，死期被拒绝，马上救人又死，马上就进入安息，马上就进入天地。我说神家的这些那些难受啊，那些受不了，那些难，那些确实觉得自己接受不了的事，我告诉你，我都不能说是件好事。说好事，这都亏欠谁？都是最好啊，都是无比的好，没有比这好的。为什么你说这样的话？神给你摆上的，神这么爱你，你说他能给你摆上别的吗？你说这么难受，不是让你难受，让你死，你不愿意死，他又难受。你只要你要凡事想，只要一接受，一感恩，救人死，你就能马上说活着是基督，马上就变成无比的喜乐。你知道，神嫁给你的事儿，就是神看着嫁给你行。神看着嫁给你行，他嫁给你就是神愿意这么做。神愿意，也可以说神喜欢这么做。你能不能你想着说主啊，无论我看着好事还是坏事，接受了接不了的，主啊，只要你愿意，我都愿意；只要你喜欢，我都喜欢；只要你看着好，也看着好。不是因为我喜欢这个，是因为你能不能把自己骑要到十字架上？能不能把你自己融合在神的旨意里，和神同一心来？整个宇宙都没有力量能够压垮你。整个宇宙当中，少的邪恶、撒旦的嘲笑都能够清空来攻击你，他对你无可奈何。你没有了自己，魔鬼拿你没有任何的办法。他不就是拿着穷吓唬你，拿着苦吓唬你，拿着你不顺利吓唬你，你都喊死了，魔鬼拿什么来吓唬你？
你拿着死当最大的喜乐了，你拿着与主同死，用这种方法来换取基督，来支取基督。你用失去罪的方法来追求基督，罪减少的过程就是基督增多的过程。当你罪彻底死在十字架上啊，牺牲彻底没有了，你又完全是基督在你里面充满。能有什么比你更好，比你喜乐可不宝？主啊，只有一个祷告，你能加添我减少。罗马书第6至8节啊，第5章12节到第8章的是讲的啊，那是讲的啊，那个得胜嘛啊，得胜是1至5章11节那一块是讲的主的宝血洗我们的罪。5章12节到8章主要的是对付一个人。前半节那5章11节之前是解约的罪行，12节到第8章是解约的罪行，是解约的人。那么前面是强调耶稣的血，耶稣的血是洗净人的罪，解约人的罪行。你没看到1至第5章11节那里讲的罪都是讲的行为啊，都是讲的一条一条的一些多数的重罪啊，各种各样的罪啊，一样样的行为。但是5章12节开始不是讲的那里还是讲罪，不是讲的行为了，是讲的你犯罪的生命里头个人，里头一个罪行，里头有一个律，一个罪和死的律，有一个主导你肢体的这么一个有权势的东西，罪和死一个有权势的东西，和撒旦的国度和撒旦的黑暗的国度的权势连到一起的这么一个主导你肉体里头的东西，圣经叫它叫罪。但是你讲罪呢，前面讲的那偷盗奸淫杀人也是罪，那是讲的行为。那么今天你要得救，不但用你的那些犯罪的行为是靠血来解决，那么你里头那个老我那一个罪和死的权是用十字架来解决。所以前面讲强调是血，后边也讲的十字架，讲的前面讲是讲的耶稣的死，后边讲说的是啊5章12节到第8章是后边讲的十字架，讲的是我怎么与主同死，讲到我与主同死。讲我这同死讲死呢，他分开讲的。第6章讲的像罪要死，第7章讲像律法死，第8章讲像肉体死。你看了这个死啊，它不是真的肉体是死的，断了气又拉倒了。这个抽象的，你虽然活着看的是死的，你今天的你虽然活着要一样一样的死，像世界要死，像虚浮的荣耀要死，像环境要死，像律法要死，像名利权要死，像人说你好说你歹，像那个死，他说你好你又高兴，说你死你又很生气，这说明你主要是你还没想这个话你死，不是个话吗？你想他死了你什么反应？像属实的那虚浮的荣耀死，夸你好和说你坏没什么区别，要死。
这一个死，魔鬼哪里没办法？你只要活着，魔鬼有办法。你活着，魔鬼有权威。那个罪和死的那个权势就在你就能怕死而为奴仆嘛。你只要怕死，你就仍然受罪的之苦。看来这个死是一个突破，这一个死，世界哪里无可奈何，魔鬼的权势哪里无可奈何，罪呢整个的宇宙当中说这一个主耶稣借着死拯救了罪人，得胜了一切。今天与主同死，脱离了罪，脱离了世界，合主合一。今天你的生活当中，你要知道主要走在你上，他的死解决你的罪，你的死解决了一切的义。我说的义不是消极的，是积极的义。刚才我说的是主的死解决了你的义，是那种主的宝血洗净，你没做出来。现在你为什么做不出来？这些唯一的原因，老旧人不死。这是义的生活，这是一种成圣的生活，这是一种生活。第四点是爱的表达。爱的昨天我说，这是这个爱，这个死是爱的终极表达，终极体现啊。你爱主如果不肯把罪放到自己祭坛上面，对不起，你不算爱主。如果放到自己祭坛上，那就是100%的爱主。有保留的爱主都是不肯死的，有保留的爱主都是不肯死的。没有彻底奉献的爱主，那是最大的诫命，是尽心尽性尽力爱主你的神。爱人你不要小恩小惠就代替了爱，讨点好就代替爱。注意我们舍命，我们知道何为爱，我们得为弟兄舍命。耶稣家庭唱诗有过什么？爱人爱至死，舍己要完全。困苦艰难逼迫磨练都是凌晨的金甲鞭，那是欢迎的十字架。有过伤裂两半，橄榄山嘛，主耶稣再来的时候，橄榄山要从东到西列为极大的锅，他的脚要站在橄榄山上。他升天的时候从橄榄山升的天，回来的时候还是降到橄榄山上。怎样升上去要怎样降下。有过伤裂两半，一半北一半南迁，相知相抗誓言言，中间成为极大船。此船可逃难，不需要云柱，也不需要标杆，两方加持不由你不停身盎然，执行期间不容骗，骗子有危险。真正基督徒做有做人难，做人难，千万不可做有贪。笃信行正道，发光照两边，困苦艰难逼迫磨练，都是凌晨的金甲鞭。爱人爱至死，舍己完全。那些唱诗，那些词都非常的到位。什么叫爱弟兄啊？长存爱弟兄的心。主的爱里面说，今天主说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怎样相爱。这样呢，爱人有完全的法。你爱他为他舍命了，你还嫉妒纷争吗？都有散了吗？你还批评论断吗？那些话还
他的不好不就是你的不好吗？都是一个肢体身体，他的软弱不就是你的软弱吗？他的不好和你没关系吗？一体的这种整个教会是由爱成为一个，这个生命成为一个和爱成为这么多互不相干的人怎么成为一个身体？只能是借着生命，同一个生命。这个生命是爱的生命，基督的生命是一个舍弃死而复活的生命，是不断舍弃自己的生命，得着生命。这样的教会才是真正的是主的身体。生爱是主的爱组成的。今天我们这个标准摆到这里，我们就看到我们这里爱心不够，哪里爱心，我们就缺少爱心。你说你缺爱心，追求爱心的，缺仁的，追求仁爱的，缺谦卑，追求谦卑，我告诉你，你就追求想自己死就行了。老王死了，那些事都解决了。罪的问题啊，这一死就解决了。社会上有话说一死了之嘛，这个了之又是什么事都结束了啊？清朝就说死后原知万事空嘛，死后才知道死后他才知道本来万事都是空的。这个死不就是一个了解吗？今天你说的毛病用死来了解，说的缺点用死来了解，这一个死就是爱。主爱我们就冲着死来的，我们爱主就冲着死走完人生之道路。但是这是条生命的道路，一人的因信得生，因了信，只要因的信走的道路是让人看着走向死亡的一条道路。如果走向发财道路还用着心了吗？谁都看着想发财，谁都看着好事。今天你走了一条舍弃生命道路，这才叫信心道路。舍弃生命得着生命，这一个死是与主合一，死是解决一切罪，死是与主同定十字架。说的问题就是想自己的脾气死，想自己的缺点死，想自己的习惯死啊，这个死。总而言之，这一个死就要分开来死。遇到事啊，在这个事要看的是死的，在那时要看的是死的。你要一死了之，那真就像肉体死一次确实了之，但是那个死还真了之不了。死了他什么罪也不会犯了，不等于他不是个罪人。今天我们活着想自己死，就解决自己真的不但不是罪人，而是和基督成一体的。刚才讲我们和主是一体的，刚才讲到和主契合，创立是以前在基督的预定拣选，在实验用死来把你救出来，用血把你买来。那么你怎么以为好自己呢？用为主死的用自己死的这种心智来为主活着，只有这样才能预备好了。哪里做不好，哪里是老王不死，哪里毛病是哪里老王不死。今天十字架道路要牺牲，要牺牲，随着牺牲就圣洁，牺牲的过程，这个舍弃罪，这个舍弃的过程，舍弃的过程，舍就是死，舍就是死的过程。
今天我们死是小法主的死，主于我们死，他爱我们有我们死。我们一样死就是要联合于主的死。当你联合主的死的过程，就是联合主的复活的过程。那么你和的复合的主成为一体了，你不有与主一同得荣耀吗？你不有一处作王吗？一同承受神的基业吗？死是爱的表达，长存为弟兄舍命的心，为人舍命，用这种心态来爱人。这种爱呢，不是说好好实实，这种爱有时爱的这爱是有目的的，目的上是得救啊，为的是为了对方好啊。爱不是说像那个一教说一个大度密于佛呀，大度能容天下难容之事。你爱他也不能让反对，你该劝勉，该责备，该那都是爱。你不要以为哎呀天着点非得笑着说好话，那才叫爱。那错了，你对他你不给他留情，这也是爱。他今天让他得救你说他这是他不高兴，不高兴比下地狱强，不高兴那算什么？你下地狱那什么呢？你今天你讨他好有什么用处？是为了让他得救。那个我们看到外人呀，都是讨好。那个自己对父母对孩子这么疼爱，他真的从来没想到让孩子怎么知他情，他没想这事。大了他不懂事的时候，说他你这孩子他这个对老的，实际上他也不是，他为他人格的问题，他不是为了利益的问题。实际上你对老的待不好，你说别说老的待不了3句话，你说一句好话，他人傻气没了。他根本不是想的利益，他想的一个人的成人呀。所以今天这个父母的爱对孩子的爱，他是无私的。说你今天对弟兄姊妹的爱应该是无私的，不应该是为了你的爱，更不应该是交易的这种爱。我对你好，你也对我好。你对人好的时候，别想让人报答你，那种爱不真诚。你爱他，他对你怎么样，也是这样的。爱是为了他这个人得益处得利，是为了他是为了对方，不是为了他对你好不好，对你怎么样，这不是这个设计的人。你不是想到了自己来去爱人的，是为了自己爱人。你爱人里头不应该有自己，有自己不要想我对你这么好，你对我呢？他没这样的想法。你对人好是为了神。为了神的爱，是为了让对方得救。你今天要效法，我今天讲的是什么呢？你怎么讲的是什么？我讲的效法主的死。我讲一个爱是效法主的死，想自己的利益，想自己的想法，那一些私心杂念，想那些东西死，你又接近了。这个死的过程是得胜的过程，见的过程。最后得胜有余。任何的攻击到死为止，任何的迫害到死为止，任何的伤害到死为止，你连死都看为是好事了，拿着死当做你求之不得了，与如同死，你说魔鬼拿你玩饭吗？保罗说谁能使我们与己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一个整天渴望与主同死的人，他怕患难吗？是逼迫吗？是饥饿吗？是沉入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是沉入体吗？是危险吗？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上
已经得胜有余了。这里得胜有余啊，原文的意思，汉语翻译、中文翻译体现不出来。原来是很极端，这个得胜有余很极端的一种对比。打个比方就是什么呢？一个摔跤运动员和着刚会走的小孩摔跤，这叫得胜有余。那小孩好容易刚运动员站起来走，一个摔跤运动员，你和他一个世界摔跤运动员的冠军和他摔跤，那叫得胜有余。保罗就是这个意思。他说：“谁能使我与基督爱隔绝的，只是爱。爱心如死之坚强嘛，如阴间啊，什么那个很如阴间之残忍是怎么的？基督是啊，爱情如死之坚强。这爱。”那么能爱到爱与爱之死之无比的坚强啊！爱情如死之坚强，应该是旧约的雅各书上的一句话，好像是啊。谁能使我与上帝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这挑战，藐视的口气，轻看了这一切。难道是患难吗？是逼迫吗？是饥饿吗？是沉入铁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然而靠着爱我的主，在这一切的上已经这件事儿，在一切的上已经得胜有余了。怎么样？已经完成时？他为什么这样说？因为我因基督同你十字架，他就可这么说。这个老我不肯死，这样话题不少。已经得胜有余了，什么人已经得胜有余？爱人爱之死已经得胜有余了。爱主把罪放到自己身上，你只要不怕死了，前面这些东西，你想一想，患难逼迫困苦，你都渴慕为主死，这些东西不要得胜有余吗？下面说，因我深信，无论是死，连死都不怕，活着也不怕，是生。是掌权的，我都想渴望死了。我一死的心里，我就活着，怕掌权的，怕当官的。你又不反对作恶，怕当官的干嘛呢？就像那个坏官，他非要让你作恶，你都围着，那你怕他？你都为行善受苦，为主去死的，你要是为主的名受苦，你怕他？那就是，我想想那个文化大革命啊，我也没受什么逼迫，就那点事，小啊，10几岁，穿的，哎呀，穿的那时候也没有电话，也没有媒体，也没有微信的。就是你人传的不知道，是有地方被捡了我就说，那个人家逼迫你的时候，想杀你，说是你心眼粗就得杀你头，你说我成天盘着的，我说我哪里说这个？你说我不是逼迫的时候，哎呀这说你说挨打，我整天盘着为主挨打的，我说我哪里说这个的？啊，还有说，你敢说3个信吗？信，就是信。我说我哪里说的？那你说的啥？我说一个信就行了。我说第二个，我说一个信表示我清楚了。我说2个信就是血气，就是故意的来刺激他。我既不妥协，我也不去攻击他的。我说2个信不就是实际上是对他的这种。再说，哎，你说他们为什么传这个呢？你说他传那个又是联想家猜的，他为什么这样猜呢？因为他当时看一个人呀，肯定你是这么想的。实际上他那个说法呢，实际上还真是这么想的。那逼迫的时候还真是的，这呢恨不能的为主受，恨不能为受逼迫。看来他那个传，他是怎么，他是这。
我给他说，我说这话，我这说的话这都是几十年啊50年之前的事啊，50多年前的啊。那么这都是实实在在经历。我是用这个说的什么呢？真的是，无论是生是死，啊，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是将来的事。这一个死，无论是死不怕死了，下头都不怕了，是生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的，是将来的事，都不能胜于神的割据。这也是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里的。今天魔鬼无论是谁想，你今天谁想来和你争战，谁想来害你，谁想来攻击你、对付你，到坟墓为止，他不可能再越过一步。主要是到死，魔鬼无可奈何。今天你爱主把罪放到自己祭坛上，对不起，撒旦世界少的事情，那些东西你就别想了。你在攻击也好什么，你就已经得胜有余了。这个是最高的爱的终极表达，是神爱世人，他以他这样的无比的爱的牺牲和牺牲的爱，成全了救恩。我们今天一心耶稣，把罪的过去做一个结束，把我们归到他的死里，和他同死，和他生命契合为一。既然主耶稣在我们身上活，我们的生活就是一种得胜的生活。让主在我们身上活的方式，就是以不断向自己死的方式让主活着。今天这一种生活方式，就是用爱联络全德，用爱成了我们的人生生活的一种生活的品质是爱的生活，常在爱的过生活那有个唱诗说：“我属我主，我主也属我，我和我主相化成一个，爱花随时开，发出香气来，愿我众同伴情随主来。”还有一首唱诗也是我心是一块地神的话生铁里，里来里去心柔和怎么样？撒爱中泪浇灌怎么样？最后说常在爱中度生活我都忘了这个唱诗那一比喻，我心是一块地，主的话生铁里，就好像铁里一样，里来里去心柔和就是说撒爱中泪浇灌，撒上神的爱的种子，多用眼泪切开祷告十字架的道路浇灌怎么样就结出果子来常在爱的过生活。这都是得胜所以今天基督徒怎么才要得胜？真要得胜这叫怎么才能唯一的得胜的道路，得胜有余的道路，这就是十字架的道路。今天我们消化主的死，为什么不讲复活呢？不讲生的，不讲这个，今天不用想，在你来说，今天主耶稣替你死了，主耶稣到世上来是冲着死来的。我们信耶稣，我们是以死的态度
来活着，为谁活着？为主活着。想事业是想罪死，想自己死，想虚浮荣耀死，想人的人的夸奖死，想人的批评死，想钱财的诱惑死，想那些就是说，你想什么都死了，唯独想神活着，想主以外的东西死，想一切的受造之物，想一切的耶稣之外的东西死。我想这是那个我给乔丹一封信写的，像这次像那次，可能现在弟兄姊妹不知道，光看这些话，也可能你往细深处想今天我也给弟兄姊妹讲，只有死就是得胜有余只有这个死就叫十字架的道路，十字架的道路要牺牲。好，今天给弟兄姊妹分享到这里，愿神祝福他的话语。